Hello， 大家好，我叫杨子科，今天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 Rbac Pulsar 的一个 Rbac 授权机制。首先，我来做一下自我介绍。我在大学期间参与了 Rbac Pulsar 的一个开发，成为了 Rbac Pulsar 社区的 contributor。本科毕业后加入了 Streamnetty 公司担任软件工程师，在 Streamnetty 中主要负责 client 和 messaging 相关的一些开发工作。然后，这是我的GitHub 的 handle， 大家可以关注一下。接下来我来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 Streamnetty 这家公司。Streamnetty 是一家 Rbac Pulsar 的一个背后的商业化公司，由 Rbac 软件基金会顶级项目 Rbac Pulsar 创始团队组建而成。主要目标是围绕 Pulsar 打造下一代与原生 P 流融合数据平台。Streamnetty Cloud 是 Streamnetty 的下面的一个产品。Streamnetty Cloud 为用户提供即时可用且稳定可靠的 Rbac Pulsar 的一个服务，用户无需运维成本，由 Streamnetty 团队负责管理 Rbac Pulsar 的部署、升级和集群运维等工作。Streamnetty 的核心团队也是由许多具有丰富行业经验的成员组成，许多是来自于 Rbac Pulsar、Rbac Bookkeeper 的初创团队。对于 Rbac Pulsar 和 Bookkeeper大规模集群具有丰富的运维经验，当前 Pulsar 已经被应用到了许多大公司中，其中包括像 Twitter、Yahoo、Salesforce、Splunk、EMC、Tencent 等等各种各样的公司中。Streamnetty 同时也是多场 Pulsar Summit 系列峰会的一个组织者，在2020年和2021年成功组织了多场 Pulsar 的一个技术峰会，在今年的10月份和11月份会相继举办Pulsar 的欧洲峰会和亚洲峰会，请大家多多关注。接下来我来简单介绍一下 Streamnetty 当前所拥有的一些产品。Streamnetty 当前共有三款产品： Cloud Hosted、Cloud Managed 和 Streamnetty Platform。Cloud Hosted 和 Cloud Managed 是由 Streamnetty 核心成员进行运维和部署的。Cloud Hosted 主要是运行在 Streamnetty 自己的云平台上。Cloud Manage 是运行在客户的云平台或者是数据中心中。Streamnetty Platform 是在 Pulsar Summit 中发布的产品，它是用于运行在用户的数据中心上，然后由客户自己去运维和部署。接下来我们看一下 Streamnetty Platform。Streamnetty Platform 这是 Streamnetty Platform 的一个架构图。Streamnetty Platform 可以运行在公有云或者是私有云上。底层是基于 Kubernetes 实现的，使用 Streamnetty Pulsar Operators 进行调度。Streamnetty Platform 包括各种各样的一些工具，比如像 Kafka on Pulsar， 它能够支持从 Kafka 处理 Kafka 来自 Kafka Client 的请求。然后在 Process 模块中，还包括像 Function Mesh、Pulsar Flink Connector 和 Pulsar Spark Connector， 然后以应对各种各样的一些业务场景。然后像运维集群的管理工具，包括像 Pulsar Cattle、Streamnetty Consoles 等等工具，可以帮助集群的一个管理。接下来我们来简单介绍一下 Pulsar 的认证和健全的一个机制，这也是本次分享的一个重点。在一个 Pulsar 的集群中，往往是管理着许多重要的一个数据，这些数据并不是对所有能够访问到这个集群的一个用户是开放的。比如我们要限制某些用户只能对某些资源进行某些操作，然后就需要这么一个机制。当然因为 Pulsar 它是支持多租户的，我们还需要考虑到不同租户间或者说是不同的 namespace 间的一个权限隔离的一个机制。Pulsar 提供了这样的一套认证和进群机制。首先我们看一下比如从客户端发送请求的时候呢会和发送到 broker 请求，会和 broker 建立一个连接，然后一般来说发送请求的话会附带认证相关的一些数据，然后会通过 authentication provider 进行认证的工作，然后 authentication provider 主要是根据来自用户的请求确认用户的身份，如果通过认证的话呢，然后会获得相应的用户的一个 role， 这些 role 可以用于后面的健全。认证成功的请求将进入到健全这个 authorization provider 中，
健全主要是根据前面解析到的用户相应的角色，以及可能会用到像 authentication data source， 比如说认证比如说前面请求传入过来的一些数据，然后通过还有一些规则，然后通过这么一些数据判断这个用户他是否对他所访问这个资源是否有相应的一些操作一个权限。Pulsar 它提供了多种 authentication provider 和 authorization provider， 像 authentication provider 包括像 JWT token 的一个 provider， 还有 TLS 或者说 OAuth2 之类的一些认证的一些方式。authorization provider 包括像 Pulsar 跟默认的一个健全机制，这也是使用比较多的一个健全机制。同时我们也提供了像 multi-roles 的一个健全，比如说在某些应用场景中，可能一个 token 它下面解析出来的 role 它可能是一个数组，比如说它会解析出多个 role 出来，然后通过 multi-roles authorization provider 能够为每个 role 进行一个健全操作，只要其中的某一个 role 它具有权限，那就代表这个请求它是具有权限的，然后会放行这个请求。接下来我们以一个事例来介绍一下整个 Pulsar 的一个 Auth 机制。我们以 JWT 的一个认证的一个方式以及 Pulsar 一个默认的一个健全方式来进行介绍。首先的话呢 Client 比如 Client 要往一个 Topic 里面去生产一个消息，然后它会在这个请求中去附带一个 Token， 这个 Token 呢会进入到Authentication Provider 中进行一个认证的一个操作，然后 Authentication Provider 会解析这个 Token， 然后去判断这个 Token 是否是有效的，比如签名是否是有效的，以及它的Expiry Time 就是说这个 Token 它是否过期了，然后等到一系列认证操作成功的时候呢，它就可以获取到其中的角色。这个角色呢就可以应用到后面的一个健全的一个操作中了。Pulsar 的一个默认的一个健全是将相应的一个规则存储到 Zookeeper 中，然后它会在 JK 上去获取到相应的 Auth Policies。 Auth Policy 它就是标明相应的role， 比如说 User 它对于某一个资源它具有怎样的权限，然后通过这个 role 和 auth policy 进行一个比较和匹配，然后来判断整个请求它是否是具有权限的。比如以刚刚我们说的一个 client 他准备往一个 topic 里面去生产数据，然后他就会去判断他就会从这个 topic 里面去拉取这个 auth policies。他其实首先是从 namespace level 上去拉取这个 auth policies。如果发现这个 role 它在这个 namespace 上是没有权限的，然后他会继续去玩这个topic 的一个 level， 就是说他会去拉取 topic 上的一个权限的一个 policies， 然后去判断这个 role 他在这个 topic 上是否具有权限是否具有这个 produce 的一个权限。如果有权限的话呢，代表就整个请求它是健全成功的，如果没有权限的话就代表失败的。同时的话它还提供一个像超级管理员的一个设置如果他得到的一个 role 是匹配出来是 super user， 比如说他这个 role 他是具有所有权限的，那他就会直接放行。Pulsar 的一个 authorization provider 提供了多种多样的健全方法，比如 can produce, can consume, can do up, function 相关的 operation, namespace 相关的 operation。我们在实现 Pulsar 的一个 Rbac 的一个 authorization provider 的时候呢，就需要去实现这些方法。Pulsar 的一个默认的一个健全机制其实使用的是一个称为 ACO 的一个健全模型。ACO 的模型它其实是有比较多的劣势的，比如第一个是无法有效管理大量 users 和资源的一个权限，比如当整个集群的 user 数量和资源的数量非常多的时候，比如达到成百个或上千个的时候呢，每次进行一个权限的调整，比如像增加和删除这些操作都需要进行一些复杂的一些操作。
举个例子，比如我要给一个 user A 赋予几个 subscription 的一个读权限，其中这个 subscription 就代表是资源。然后如果我需要再新增一个user A 和 user A 一样的一个权限的 user B， 那么我就需要为这个 user B 单独为每一个 subscription 分别赋予读权限，这样整个关系其实并不是很清晰，会使得整个管理产生较大的阻碍。第二点呢就是用户和权限的关系较为单一。比如我们在管理权限的时候呢，因为没有中间的没有这个 role mapping 的一个映射关系，所以用户和权限它是直接的一个对应关系的。这样的单一关系会对管理造成一定困难，而且它也和实际的业务模型是不太符合的。第三点呢是规则的一个配置是较为复杂的。比如我们需要管理比如这个集群就像刚刚说的，它需要管理成百上千个 users 和 resource 的时候呢，需要设置的规则会非常非常非常多。比如我们有100个 users 和100个 resource， 然后可能会出现上万个的一个规则的一个关系。这样也会给 Zookeeper 有时候存储这个规则的一个模块带来非常多的压力。第四点呢是依赖于 Zookeeper 当然这也不是 ACL 的劣势，这是属于 Pulsar Model 的一个健全机制的劣势，如果它是依赖于 Zookeeper 的当然我们后面的话呢会计划去在 Pulsar 和 Bookkeeper 上移除掉对于 Zookeeper 的一个依赖，当然移除后的话这个问题就不是一个问题了。正因为 ACL 有这么多劣势，所以我们引入了 Rbac 的一个健全的一个模型。在 Rbac 中呢，其实是引入了它的核心就是引入了这个 role binding。role binding 呢，就是将 user、role 和 resource 它们三个之间进行关联联系起来。首先是 user 和 role 的一个 binding。比如说 Rbac 在健全的时候呢，首先会对 user 进行一个 mapping 的操作，让 user就映射到相应的 role 中，然后再将 role 映射到就是去匹配相应的 role 对于某个 resource 具有的权限。这样的话呢，它其实就是比如这个 role 和 resource 它其实就是一个传统的一个 ACL 这个模型了，然后通过这个 mapping 的话呢就可以实现整个 Rbac 这个模型。它有这么几个优势，第二话呢它是简化了用户权限的一个管理的工作，通过中间加入了一层 role 的一个层级，这样的一个权限管理它更符合实际的业务模型。比如我们实际的业务模型中比如我们会给一个 namespace 定义一个管理员的一个权限一个角色，那么我们只需要在这边添加一个管理员这个角色，然后我们要添加多个管理员，比如 user A、B、C 他们都是管理员的话，我们只需要给他们添加个映射关系，把 user A、B、C 都映射到这个 admin 这个 role 中，然后这样的话呢，就整个用户权限一个模型其实是更符合实际的一个业务场景的。当然，这样的话也能够更好的管理大量用户和资源。通过中间这一层 role 呢，能够大大降低用户这个 user 和 resource 之间的一个直接的一个耦合关系，然后使得整个管理操作也更为方便和高效。第三点呢，也是减少了规则关系。就像我们刚刚说的，假如我们是使用的是 ACL 的模型的话呢，我们对于100个 users 和100个 resource 可能要管理上万个的一个规则。但是如果我们引入了 Rbac 这个模型的话呢，我们对于100个 user 和100个 resource 可能只需要100个整个只需要100个规则就行了。因为我们可以只引入100个 role， 这样的话呢整个规则它可以大大的减少，然后这样的话呢对像我们刚才说存储到 Zookeeper 这个压力它会比较小。第四点呢是它具有更强的一个拓展性，比如我们在添加一个 user 的时候呢，我们只需要根据需求将它指派给相应的角色即可，这样的话呢它整个拓展性也比较强，整个操作也是比较简单的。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 Casbin。
Pulsar Rbac 的一个实现方式呢，就是基于 Casbin 这个库来实现的。Casbin 是一个强大的一个权限管理的库，它能够提供丰富的一个权限操作。它支持使用很多种的一个访问控制模型，比如刚刚说的 ACL、Rbac 或是 ABAC 等等模型。通过这些模型呢，可以实现灵活的访问权限控制。Casbin 呢，主要是将这些访问控制模型抽象到一个基于 PERM 源模型的一个配置文件中。PERM 代表就是 Policy, Effect, Request 和 Matches， 这个我们在后面会逐一进行介绍。因为引入了这样的一个模型化呢，也使得整个权限处理会更加的清晰。因此它切换或更新授权机制的话呢，只需要简单的去修改这个模型文件即可。比如我们要使用不同的一个控制访问模型的话呢，我们只需要去修改这个模型文件，然后就可以实现不同的访问控制模型了。然后我们现在来详细介绍一下。首先是Casbin 呢，它主要是有两个文件。首先是一个是 modifier， 就是说我们要去怎么去定义这个模型。另一个是 policy， 就是定义其中的一些规则的一些东西。首先我们看一下 modifier 中的 request definition， 这个是用来定义比如我们在调用 enforce 的时候呢，传入了这个 request 的一个格式。比如我们以这个例子为例，它这里就是定了四个字段，首先是 subject、domain、object、action。subject 代表就是前面认证的一个 provider 中它所得到的一个 subject， 可以是 user 也可以是 role。第二个是 domain， 就是后面会介绍的一个权限隔离的一个域被使用到的一个字段。第三个是 object， 代表是这个请求它想要访问的资源。第四个呢是 action， 代表这个请求它想要对这个资源进行的某项操作，比如像 produce 或者是 consume。然后接下来再介绍一下 policy definition。这个的话呢就是定义它是就是定义这个规则。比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policy definition， 它是和 request 定义是类似的。比如我们它这么定义的话呢，就是说它从这个 policy file 中呢会读取，比如像 subject、domain、object、action 这些字段。第三个话就是 role definition， 这个是用来主要是用于 Rbac 模型的，它是用来定义用户和角色的一个映射的关系的。接下来是PIM 中的模型的 effect 和 match。 我们首先看一下这个 match 吧。这个 match 呢，它就是定义它的匹配的一个规则。我们这里就可以看到，我们这个匹配规则呢，其实就是拿这个 request 和这个 policy 的其中的每一个字段都进行逐一的匹配。只有它每个字段都是相同的话呢，它才能就是匹配成功。然后 effect 的话呢，就是说它会根据这些匹配的一些规则，然后去判断整个请求它是否健全成功。它这里比如我们像这里的意思就是说匹配出来的规则至少是有一个它的 effect 它是 allowed 的，就是说它匹配出来的规则至少有一个是允许的，然后整个健全的操作才能是成功的。当然 Casbin 它支持各种各样的一个 policy effect 的一个模型，这也就不一一展开了。接下来我们一个实例来介绍一下整个 Casbin 的一个工作的一个原理吧。首先我们以这个 ACL， 比如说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访问控制模型来介绍。这是 ACL 的一个 model file 和一个 policy file， 左边是 model， 右边是 policy。我们可以看 model 这边的话呢，首先是定义了 request 和 policy。然后有三个字段 subject、object 和 action。 然后 policy file 其实是跟刚刚说的是一样的，这 matter 也是刚刚说的一样的。然后他的意思说呢，比如我们要调用 enforce 的时候呢，我们是需要request 传入进来的 request 和这里面的 policy， 就是 policy file 中的至少有一个 policy， 至少有一个规则它是能够匹配上的。我们以
下面的例子说明。我们可以看第一个enforce， 第一个的话就是传这前面说的话说的意思就是代表的就是传的 request 的一个字段。首先的话就是subject 就是 Alice， 然后他想要访问的资源是 data1， 然后他想要对这个资源操作是读操作就是 read。然后他在 enforce 的时候呢，他会去找在这个 policy file 里面去找有没有相对应的规则。然后我们也看到其实有的，就是第一条规则，然后有的话呢代表他的这个这个匹配是成功的，然后健全也是 OK 的，也是成功的，然后就是访问 true。 然后我们看第二条 subject 是 Bob， 然后访问是 data1， 然后看是否有读权限。然后我们看到他 Bob 他只有对 data2 具有那个写权限，所以他是没有匹配上的，所以他就会访问 false。 然后第三个话呢，我们看到Alice 他对于 data1 他是只有读权限，但是是没有写权限的，所以他这个写权限他也是健全不成功的，然后会返回 false。 接下来我们再介绍一下 Casbin 所支持的另一个访问控制模型，叫做 Rbac。 Rbac 话呢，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左边是 Rbac 的一个 model 的一个 file， 右边是 Rbac 我们用来测试的那个 policy 的 file。 我们可以看这个 request definition 和 policy definition， 还有这个 policy effect， 其实是和 AC 前面说的 ACL 这个模型都是完全一样的。然后主要不一样的地方呢，就是这里有一个 role definition， 它就是用来定义相应的一个用户和角色相应的一个映射关系的。其实我们可以先看一下这个 policy file 中的一个这个 G 开头的一个规则，它就代表它就是定义这个映射关系。比如我们看第六行，它其实代表的意思就是说将 Alice 映射到 data2 admin 这个 role 中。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 matcher 话呢，它就是首先会去用这个 G 来进行一个映射，然后再去检查一下这个 object 这个 action 它是否是匹配成功的，就能是否是对应上的。那我们以这看一下这下面这个例子。首先呢，它其实就是判断 Alice 它对于 data2 是否有写权限。那我们看到其实这个规则里面它其实是没有一模一样这个规则的。然后但是它会有一个角色的一个一个映射关系。首先它会将 Alice 映射到 data2 admin 中，然后我们再把这个 Alice 替换成 data2 admin， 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其实是有的，就是第四条，然后就能匹配上，然后就它会返回 true。 当然这个模型呢，它是没有这个 domain 的这个机制这样的话会带来一些问题。像 Casbin 的话呢，它其实是他会把这个 role 这个 user 他会看成那个stream 的一个类型。比如说他其实他并不能去直接判断这个 Alice 到底是一个role 还是 user 是个 user 还是个 role。 所以通过 domain 的话呢，我们可以进行权限隔离来解决这个问题。比如我们同时的话呢，比如我们要给user A 在namespace A 的一个管理员权限的话，如果没有 domain 的话呢，然后没有将这个 namespace 进行分开的话呢，它除了能够获取到 namespace A 下的所有资源权限之外呢，它同时还会对其他的 namespace 上namespace 下的资源也具有相应的权限。所以我们需要引入这个 domain 来解决这个问题。然后通过引入这个 domain 的话呢，我们可以进行一个权限隔离的一个操作。我们是以 tnet 或者是 namespace 的一个 level 来进行一个权限隔离的。比如我们在 namespace A 下定一个 Alice， 它对 sub1 和 sub2 它具有相应的不同的权限，然后 Bob 它对于 sub1 和 sub2 也是具有不同的权限，然后他们之间的权限呢，它其实是相互隔离的，有的时候互不干扰的。接下来我们看一下Pulsar Rbac 的一个具体的一个实现的一个方式。这是 Pulsar Rbac 的一个实现的一个 model 的一个 file。 然后右边的是我们这次用的一个 policy file。 policy 的这些 policy 呢是存储于 Zookeeper 上的，当然也是可以存储到其他的
加像 MySQL 数据库或者说其他的一些 adapter 上。我们可以先看一下这个 model。model 的话呢，request 和 policy 这边相对前面来说，有个不同点就是引入了这个 domain， 然后它就可以区分不同 domain 的一个权限了。然后这个因为我们引入了 domain， 所以我们在映射的时候呢，我们还需要考虑这个域这个概念，所以我们还需要新增一个字段，在这个role definition 中要新增一个字段进行映射。然后这个 policy fit 呢，其实定义和前面是一样的，只要有其中匹配出来的 policy， 只要有其中一个是允许的话呢，就代表这个整个健全是成功的。那我们看一下这个 matches， match 的话呢，首先会进行一次角色的一个映射的一个操作，然后再去检查它的 domain， 还有它的 action 和 object 是否是匹配成功的。然后在检查 action 和 object 的时候呢，我们使用了 key match 这个方法。key match 的话呢，就是允许我们能够使用，比如像比如我们要给一个row A 它在 namespace A 下的一个所有资源的一个所有权限的话呢，我们就不需要去列举所有的一个资源了，我们只需要比如我们在写 policy 的话，只需要写个信号就行了。然后 key match 的话呢，就可以支持这些资源和信号的比较。接下来我们以下面的例子来看一下。首先的话，我们看第一行就话就是有一个叫做 Alice 的一个用户，然后他是要请求位于 namespace 一下的一个域，然后想要请求的是那个 subscription 1的一个 consume 的一个权限。然后我们就可以看一下，首先的话我们会进行一个那个角色的一个映射。Alice 的话呢，它会映射成像我们这里第七行可以看到，它会在这个 namespace 1下映射成 admin 的这个角色。比如说它是 namespace 1的一个管理员的一个角色，这样的话呢，它就admin 呢，它就具有它具有 subscription 一和 consume 的一个对 sub 一的一个 consume 的一个权限，所以这整个健全是 OK 的，然后就会返回 true。 然后看第二行我们可以看 user A 的话呢，我们首先会进行一次映射。 user A 的话呢，会在 namespace 一这个域下然后映射成 role A 这个角色。然后我们可以看到第五行role A 的话呢，它对于这个 sub 一呢，它确实是具有 produce 权限的，所以它这个健全是成功的，所以会返回 true。 然后看第三行的话呢， user A 它对于 namespace 一的 subscription 一是否具有 consume 的权限，那我们可以按刚刚操作进行映射之后呢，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它在这个对于 sub 一呢，它只有 produce 权限，它没有 consume 权限，所以它这个健全是失败的，所以会返回 false。像 Pulsar Rbac 的实现呢，它其实这个 model 这个 file 它是可以供用户设置的，比如说用户它可以自己去实现另外的一套模型，然后可以设置这个 model file path 的一个路径。然后另一个实现就是 super user， 就是说如果他检测到用户呢他是属于 super user， 那他就不会进入这个逻辑了，因为 super user 他是默认换因为我们就认为 super user 他是具有所有资源的一个所有权限的，所以他是不需要走这些逻辑的。接下来我们介绍一下 Zookeeper Adapter， 因为目前 Pulsar 还是依赖于 Zookeeper 的，所以我们需要实现这么一个 Adapter，然后去能够去支持这个 Zookeeper。 对然后我们将这些前面说的这些 policy 这些规则都会把它存储到 Zookeeper 上的存储的具体路径就是这个 root path Casbin Adapter V1 这个路径呢是可以供用户进行设置的然后在这个路径下面会有很多像 children path 之类的，然后下面会存储各种各样的一些规则，比如像还有一些角色的映射关系之类的，然后最终的话呢，它就会构成整一个policy。
但我们也实现了 Zookeeper Watcher 啊，通过这个 Watcher 的话呢，就可以去检查到这些规则一些变动。然后接下来我来说一下Pulsar Rbac 这个项目的一个未来的规划。未来的话呢，准备将 Rbac 健全应用到更多的 Pulsar 模块中比如像 Pulsar Circle 之类的模块，就我们会支持这样的 Rbac 的一个健全的一个机制。同时的话呢，因为 Pulsar 也有去 Zookeeper 的一个计划，所以我们会为去 Zookeeper 进行一些适配，然后面的话呢，我们会进行进一步的测试和完善的一些工作。OK， 然后这次分享大概就到这里，然后大家可以来关注一下 Gymnet 一些公众号，或者是 Apache Pulsar 的公众号然后也可以通过加入添加这个 Pulsar Bot 机器人的微信，然后进入到 Pulsar 的一些微信交流群。我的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